哇！生日快乐！开心吗？好开心！生日快乐！来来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谢谢。你看这个，我们准备了好久，你知道吗？嗯，谢谢你们。嗯呐，这是哭还是笑啊？好吓人！我当然是开心了。这个绝对是我能记一辈子的生日惊喜。哎呀，真的、啊、太客气了，谢谢你们，爱你们哦。哎呀，行了，别老这么肉麻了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啊，生日礼物给我拿出来，拿出来。哎，算了，要不那个，咱们先吃蛋糕吧。哎，吃蛋糕吧。对了，我们先吃蛋糕吧。干嘛拦我？这可是我专门给安娜挑的，上面还刻她的名字。给，给。这也太土了吧！安娜，安娜，我说什么？你要是不喜欢的话，我们改天再换一个，给你补上，好不好？那倒不用，我要把它跟我的手办摆在一起，每天看着它，每天开心。我说什么了？这礼物女人看到绝对开心呢、啊。来，咱们吃蛋糕吧，大和叔做的、哎、对对对豆腐蛋糕，来吃蛋糕吧。哎，先许个愿，许愿许愿，来来来，先许愿。啊，来唱歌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这是假的，没看见。这大蒜牛蛙总可以吃吧？哎，这也是假的。我说你这小子，你不想吃你爹做豆腐是吧？对，就是不想吃你做的豆腐。小子，快点，快点，放手，好，吃蛋糕吧，吃蛋糕。不是欧弟，找你。吃蛋糕，吃蛋糕。我让安娜先选，让安娜先选。是寿星，我要最大的一块。放心，给你切的。你看，我要吃这个，对啊，就这个。切大点儿，这个。生日快乐，娜娜。我们回来了，生日快乐。我以为你们不回来了，怎么会呢？